刚才是不是地震了？嗯，地震了。房子怎么了？呼噜呼噜呼噜晃了吗？嗯，慌了。你害怕了吗？你跟大家说你害怕了吗？害怕了。但是我们就跟爸爸妈妈一下就跑下楼避难去了，是不是？是。嗯，其实你说没事儿，对吧？没事儿，嗯，来不及装你呀。不敢睡了吗？你嗯。把手拿开好吗？嘿嘿嘿，好吧，我们先睡觉。嗯，没事儿了，放心吧，妈妈在陪着你呢，爸爸也陪着你呢。一会儿就起来你吗？一会儿就起来，先睡吧。好的，我们先睡觉了，明天再见吧。明天再见。嗯，睡吧。这人还没睡醒呢，哎呦，我这。新しい情報です。今回の地震を受けて、政府は午前1時10分、総理大臣官邸の危機管理センターに官邸連絡室を設置し、情大報概是一点多一点的时候发生的这个地震。地震源是那个大汾县那边，他们那边是5级，然后牵连的广岛是4级。哎，大汾县我有朋友在那儿，还没联系上。你们看一下，就是这个5级地震，就是这样的一个震感。其实还行，看样子还行。当时是睡着的一个状态，然后手机就疯狂的去报警，主要被那个报警，还有那个你就躺在床上的时候那个震感吓到了。你们看这个地图上标的就是5级、4级、3级、2级、1级的震感的地方，广岛呢是4级。日本的这个媒体播报的还挺快的，这大半夜的挺辛苦的，还起来播报。抱着孩子从这楼上赶紧跑下来，跑到这儿，在这待了一会儿，太冷了，就上楼了。明天带孩子起来之后再跟大家说了。地震之后的清晨，看看是什么样子，一切都没有变呀，还是这样。哎呀，昨天晚上都给我们吓坏了，给孩子也吓坏了。一切都恢复正常了。今天是星期六，孩子们要上学，看小朋友在干什么呢？这个裤子短。怎么要换个裤子吗？那个裤子短。那要换个裤子。那这个也短吗？这个不短，这个挺长的，换吧。赶紧换完，上学了呀。太冷了，打算今天跟打工仔一起吃一个日本的那个关东煮。锅跟炉子都准备好了，我一会儿就去买食材。爸爸送他俩上学，还提醒他把这个书包带着。看他把这书包带着，我再吃饭吧。书包。嗯？干啥呀？换一个帅的鞋。自己一个人享受我的早餐啦，烤的这个那个芝士小面包，然后那个是花茶，花果茶，暖暖的喝一杯。到超市啦，主要呢买这个牛蹄筋，这个放到关东煮里面吃特别好吃。这个最好提前拿高压锅给它压一下，不然就是有点嚼不动。这边价格还是最便宜的。满满登登的一盒呀，我就买两盒吧，肥的瘦的挺不错。最重要的关东煮的料得买好，日本的关东煮的调料是现成的，直接来到这个调料区买就可以了。这个调料真的是好多啊，看看就是这个 oden，买这个就可以了，这个一盒5-6块钱，还挺不错的，就有点像那种汤底的那种感觉。买上这些我就回家做饭啦。哎呀，回来了，这得换上睡衣暖和。买了这个日本的这个叫关东煮的，这个属于类似于国内的那个鱼丸虾丸的感觉，给你们看看这里面都有什么哈。放到这个锅里面，看看都有什么，给你们看看。有这个
这个他们叫竹什么，也就是面粉做的，可能是鱼的那种。这个是鱼丸，还冻着呢。这个是里面还有一个，应该叫什么什么葛根，不，哎，我也不知道。嗯，这个三角形的也是鱼丸虾丸，这个也差不多。你看看啊，提前我已经把这个牛蹄筋给它拿高压锅炖了，打到这里面。其实这个牛蹄筋的汤也挺好的。嗯，我是想放我的这个大骨头汤，因为不是上次买的那个脊椎骨嘛，然后大骨头汤把这个搁里面。最重要的了来了，就是这个日本的这个关东煮的调料包，是这样的，一小袋一小袋的。他说，大概是，400毫升的水，我这差不多有，差不多就放一袋就行。除了那些东西呢，我还准备了这个萝卜，萝卜给它削皮之后切成这样圆滚滚的厚的块，还准备了一点鸡蛋。这个呢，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放到这个锅里面煮之前，不能直接这样放里面煮，它要放到微波炉里打5分钟之后再放到这里面煮，让它呢就特别的入味，而且那个萝卜的味儿啊没有那么重。还在拆快递呢，不拆了。上次大家说为什么不在外面拆吗？但是为什么大家说我为什么不在外面拆快递？因为外面冷啊。还有就是他得垃圾分类，你看这给叠的多好，这纸该扔的扔。这边我看看，都得把那大箱子都得分成那种小的，然后才能扔，是不是啊？看这，那纸类的跟纸盒类的都不能一起扔，都得分，所以都得拿回家。外面干什么呢？这个是朋友给的架子，他在装呢。Hello， 跟大家打个招呼吧。我在努力的干。你在努力的干叫什么？日本叫尼西奥比达伊沟。还比不叫。小朋友的民生的嗯，你有什么国妈就是困难的话，就是找他们这种，还挺好的。锅子差不多还来，戴上手套，看一下，开始冒了啊，冒，秃噜秃噜的开始。冬天吃点萝卜，还是上一次那个，旁边的那个邻居的那个老奶奶给的。准备吃饭呢，好的啊。刚才可能是有点烫，好像已经拿上来了。其实就是日本对这个避难还是蛮注重的，就是说他想跟一想学校每个月都有那个避难训练。今天早上他醒来的时候问他，我说就是你们老师说如果地震来，大地震来了怎么办，他说去外面。是吗？挺厉害吧。评价一下我的这个关东煮的锅咋样？味道还好，还好的呀。肉汤味挺浓的吧。还有这个，看这个，给你来一个。哎呀，谢谢。咱俩就开始享受咱俩的星期六吧，干个杯吧。干杯。你还没碰上呢，干杯。